让你们听点没听过的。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。嫣然呢？不如你也来一曲如何？好啊。不错，真的不错。老三，母后，你觉得呢？表妹自幼勤学苦练，琴艺自然不在话下。不过晴柔估计也不差。我？晴柔啊，要不你也弹奏一曲给母后助兴如何？你说什么呢？晴柔，你真的可以吗？可不要勉强自己呀。有嫣然、珠玉在前，确实难为你了。这有什么难的？听着，这有什么好玩的？让你们听点没听过的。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。红红的小脸温暖我的心窝，点亮我生命的火。停！这都什么靡靡之音，淫词俗曲的，给我退下！就没一样能见得人的吗？学了这么久，什么都不会。不就是吟诗作画、弹琴诵曲吗？这有什么难的？听着，一个是阆苑仙葩，一个是美玉无瑕。若说无其缘，今生偏又遇见他；若说有其缘，如何心事终虚化？哎，我三哥一看你掉到水里，就奋不顾身的救你，还不谢谢我三哥的救命之恩呢？我凭什么谢他呀？明明是他坑我，好不好？非让我展示才艺什么的，自己笨得像只猪，还赖在我身上。我招你惹你了？天天欺负我，今天还害得我差点没命，还说我笨。是，我是笨，我最笨的就是明明逃走了，可我却又回来了。我最笨的就是找不着回家的路。贤妻，你要真这么讨厌我，一刀杀了我得了，一了百了。你们小两口先聊，我改日再来啊。我先走了。你说谁小两口？你误会了。贤妻，你就给句痛快话，你到底怎么样才肯放过我？快把衣服换上，病了可没人管你。你说你也是，怎么能这么不分轻重？万一真的闹出人命来怎么办？我也没想到，表哥他会那么着急的去救那个尹晴柔啊。即使是你表哥没事，可万一那个尹清柔有个三长两短，老三还不埋怨我一辈子吗？姑姑，你说过要帮我的。我是打算让那个尹清柔知难而退，可我不是要她的命啊！下回绝对不允许再这么胡闹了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。灵齐王到。表哥，儿臣参见母后，晴柔已无大碍。啊，那就好。你快去喝些汤药吧，万一病了怎么办？小秋子，不用了，儿臣来是有话要说。尹晴柔是我魏国门的王妃，就是我谢延琪的人。
当今世上，只有我一人可以让他受委屈。母后，今日就请您给儿臣做个见证。从今以后，无论是谁，若是与秦柔为敌，就是与我谢延琪为敌。我的话说完了，儿臣告退。表哥，你看你这下怎么办？胡闹！这个谢延琪真奇怪，对人忽冷忽热的。你说他要对我好吧，那不应该送我到这个破地方来活受罪啊。你说他对我不好吧，那干嘛还跳下水救我，还给我送衣服、送补品什么的？古代人的思维真奇怪，烦死了，烦死了。完了，我难道要感冒？这可是在古代啊，万一得个肺炎什么的，那可是不治之症啊。既然没人可怜我，那我必须得对自己好一点。要不先洗个热水澡？哎，不行，没有木炭啊，这怎么办啊？皇后娘娘，跟他借的，他肯定不在乎。哎呦！原来邱老头得了风湿啊！今天降温，这阵儿肯定是犯病了。难怪上次见他走路一瘸一拐的，活该，谁让你老欺负？不行，尹晴柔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你要是就这么走了，那不就和邱老头一样了吗？邱老头，算你走运了。谁让你进来的啊？出去！你的小手板又痒痒了是吧？哎呦！等你腿好了，你再说说也不迟。哎，你……哎呦！风湿什么的最头疼了，恨不得疼起来两条腿都不要了。你这算干什么？看我的笑话是吧？我才没那么无聊呢。哎呦！等着。哎呦！怎么样，舒服多了吧？感觉是舒服了点儿。哎，邱老头，你呀，以后一定注意你的房间要多通风，饮食啊一定要清淡。哦，洗漱要用温水，记得睡前要泡脚，要将双足浸入含有中药配方的汤药中，这样啊不仅有助于血液通畅，还可以消肿痛、祛风湿呢。你说你这小小的年纪，怎么懂得这些呀？啊？在我老家呢，我父母也有风湿，照顾的久了，自然就懂了。糟了，都这么晚了，要是被邱老头发现，
肯定又要骂我了。晴柔姑娘，今儿邱公公身体抱恙，让您自行练习。公公还嘱托，近日宫中伤寒肆虐，让姑娘你务必喝下这碗治风寒的汤药，以防传染了皇后娘娘。哦，替我谢谢邱公公。是。哎呀，尹晴柔，这么多关你都闯过了，这点苦算什么？阿扎阿扎 ，fighting！ 王爷，何事如此慌张？启禀王爷，宫里来信，尹姑娘，她病了。终究还是病了，走去看看。哎，王爷，这是帮你找的字画，日后再说。哎，王爷这是怎么了？尹姑娘病了，所以王爷有些心急。你怎么来了？我要是没穿衣服怎么办？哪有女孩子这么说话的？我看你是病糊涂了。怎么了？我没死，你是不是不开心啊？我告诉你，姐姐我可是打不死的小强，有什么大招尽管放吧。怕了，我就不叫尹晴柔。小强，尹晴柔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你要是再敢生病，或者是比我先死，你就死定了。我看你才是病糊涂了吧？我要是死了，还怎么死定了？总之，本王自有办法。你不会是要鞭尸吧？先期那个真够变态的。我会去禀报母后，这几日你身体不适，免去你的训练。等你想起来，黄花菜都凉了。邱公公已经发话了，说让我这2天休息。邱公公，行啊，尹晴柔，邱公公一向只听母后的，没想到现在居然替你说话。那当然了，我是谁？你先休息吧，改日再来看你。我一定是病糊涂了，要不然怎么会有触电的感觉呢？不想了，睡觉。不错。没想到尹晴柔还能绣出这样的东西来。是呀，尹姑娘这阵子很刻苦的，老奴也觉得诧异。还别说，看起来还有点像你的手艺呢。是老奴亲手所教的，自然像老奴的手艺了。我看看，也没什么了不起的嘛。姑姑，您不会这样就让他过关了吧？本来想呢，那个丫头熬不住，自己也就走了。可没有想到，她不仅撑了过来，现如今还想有所成。哀家都不知道该如何是好了。既然这些都难不住他，那我们就给他来个大的。什么大的？再过10日就是皇上寿辰，依我看，不如就交给尹晴柔来操办吧。那怎么可以呀？她绝对办不成。要的就是她办不成。到时候皇上一生气，表哥再说什么也没有用了。不可借皇上的寿宴开玩笑。姑姑，这怎么能是开玩笑呢？这可是我的终身大事。
姑姑，求求你了，寿宴年年都有，大不了明年我们再好好操办不就是了？给皇上补回来。姑姑，姑姑，好了好了好了，真拿你没有办法。小秋子，哎，你去告诉那个尹晴柔，就说皇上的寿宴由她来操办。启禀娘娘，老奴怕尹晴柔她捅娄子。让你去你就去，我还怕他不会事儿呢。去吧，出了什么事，哀家担着。遵旨。